到了海边，出了个大洋巷，来到里面以后，竿拿了，鱼钩居然没有拿，有意思吧？荒唐，真荒唐！我不知道你有没有遇到这样的情况。我们这个老大哥去钓鱼，到了海边发现鱼竿没带，我今天鱼竿带了，鱼钩没带，你说有意思吧？真是。好，妈妈来吧，来吧。听说澳洲好物推荐，带你感受不一样的生活，谢谢。